全民情歌天后叮当今晚在台北小巨蛋举办我爱你练习曲演唱会，今年他参加节目蒙面歌王，以黑天鹅之姿震撼华人娱乐圈。叮当开场现场手掌心，他突破自己的巨高极限，挑战三层楼高的移动舞台，搭配360度炫光效果，准备带给喜爱叮当的歌迷最棒的视听享受。情歌深入人心的叮当，有不少情侣结伴来听歌。他今晚一连演唱29首歌曲，就连串场影片也特地邀请五月天、石头、任贤齐等大咖参与拍摄。同时，为了感谢演艺圈前辈的栽培，综艺大哥大宪哥惊喜现身，与叮当对唱经典情歌《屋顶》，为今晚的演唱会画下完美的句点。新闻中心台北报道。